格里扎第一形态、第二形态、第三形态，还有会发声的格里扎，这次真的吓哭了。前段时间我接到了奇妙积木的格里扎，还给他做了一个超大的特效键，我说这一幕啊就非常的有灵魂。结果看到弹幕有人说音效才是灵魂，好吧，这一下子激起了我的胜负欲啊，这不得搞一个出来找兄弟们要3连，而且以这个难度做出来，必然还得再给我投个币啊。好了，说干就干啊，等我把这个灯组买回来，突然发现网上都有人卖这个灯组了，那我就赶紧买一个，因为是预售的，所以今天才到啊，对着说明书一系列的安装就完成了。咱们先来看效果啊，最牛逼的就是它有了音效，那确实是有灵魂多了啊。胸口的灯光也变得更均匀、更匀称了，对比一下。同时呢，还增加了2种灯光模式，玩法更丰富一些。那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而且谁能想到啊，它把充电口放在了背部，平时挡着看不到，背架呢又是无损拆卸，很方便，充电也不需要额外接电线，头灯又是原装的，不用复杂的去走线。那至于安装的难度大不大，会不会上强度，我认为游刃有余。那本期视频啊，就尽我毕生所学，给大家做一个最详细的胎教版的介绍，快转发给有需要的朋友吧。除了这个灯组，我也是玩过别的灯组，毕竟我是模型圈的老灯嘛。比如说给传奇小布的灯，我对这个灯的评价就是大力出奇迹，就是纯粹增加灯的亮度来达到不错的效果。那你们还有什么想看的灯组啊？可以评论区留言，我来给你们测试一下。打开以后，这就是全部的东西。让我没想到的是啊，还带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螺丝造型的钻头，这真的打开了我新世界的大门啊！这玩意儿会怎么用啊？还有一张纸质版的二维码说明书，通过扫码就可以看到安装方法了。我粗略的看了一下啊，还是比较详细的。接下来的每个步骤我都会把说明书放在旁边，有兴趣的可以看一下。说明书上说要自备剪钳，如果没有的话呢，也可以用尖头指甲刀来代替啊。初代版的剪钳，还需要自备防风打火机。这也是我很懵啊！你说，毕竟谁家好人安装个东西还要用到打火机的？这个灯组的结构很完整，焊的比较干净，反正是比我那狗屎焊接技术好多了。我也经常说嘛，这个电焊真的是我一生之敌啊。步骤1，用自带的螺丝刀打开胸口灯组的零件。那这一步啊，就是把这个原装的灯组给它取出来，非常简单。原装这个灯组啊，你们千万不要扔啊，可以用于别的 DIY。然后用剪钳或者是尖头指甲刀剪去上面这个五边形。我后来想了一下，这个步骤呢，主要就是给这个灯组的电路板腾出空间。这个步骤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，因为无论是剪钳还是这个尖头指甲刀都是比较锋利的。在注意安全的情况下，这一步我认为也是没有任何的难度。接着是步骤4，要用到2种贴纸。这2个贴纸的主要作用啊，就是改变光线的明暗或者是变黄的作用。把这个贴纸剪成小块，贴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认为无所谓啊，那颜色很正常了，也可以不用去贴了。说明书上也说了，可以选择贴纸进行 DIY。我最后是相互之间组合贴了4层。下面这步啊，一共有6个小步骤，主要是减弱点光源的作用考虑的非常详细啊。点光源如果非常重的话，真的看得很难受啊。它这个巧妙的利用了胸口的这个零件，先用工具把后面的凸起部分全部剪掉。剪掉以后呢，会有一个白色的切痕，这怎么办呢？这里啊提供了一个解决的方案，就是用防风打火机对着这里轻轻的灼烧0.5秒。这一步啊一定要注意啊，不要拿在手里，要不然烫手。可以用镊子或者是筷子。我灼烧了一下，这个效果还是挺好的。全部烧好以后就是这样的效果，4个字来形容：温润如玉。接着把这个零件剪成3部分，因为你看这里有2个凸起，看到了吧？切开以后呢，能让这个零件和黄色的透明件更贴合，也给电路板提供了更大的空间。这个时候就可以把电路板装在这里了。装进去的一瞬间啊，非常的解压，严丝合缝。用奇妙自带的磁铁棒触碰这里就可以了。这个灯光呢，我是比较满意的，和原装的头灯啊几乎达到了同样的亮度，而且这个灯它不刺眼。我最怕那种啊一开灯啊像手电筒一样特别刺眼的情况，眼睛给我照瞎了。到这一步啊就已经装到胸口了，对我来说没什么难度，就像过家家一样。接下来就到了第5步，使用钻头在背后打个孔，给充电口留出空间。这一步呢就需要用到这个手钻了，我还是第一次使用，这算工具吧？首先在背部扎个定位的孔，大概就是这个位置。说明书也说了，这一步有点危险，千万不要用手去拿这个零件，因为如果打滑的话，那钻头可能会伤到手。他的建议是把零件放在桌子上，然后用钻头大力的钻进去就可以了。为什么要给这个钻头？应该是卖家考虑到没有工具的朋友，心挺细的，
所以如果你有电钻，可以用电钻，或者用自己的手钻会更方便。我试了一下啊，这个难度呢也不太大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如果你是小朋友的话呢，可以在家长的陪伴下做这一步。做完以后，背部就有了3到4个孔。那这个孔它具体开多大呢？其实这里的容错率非常高，因为背甲装上以后，这一整块都看不到。所以呢，放在这里还是很有想法的，一个字绝。接着使用工具把这个形状掏大一点，直到能放下一个充电头，就像这样。把充电口从内部装入试一下就是这样的效果。装上背包以后就完全挡住了，哪怕你之前造成了一些什么划痕什么的，也完全挡住了，看不到。第6步就是开始走线了，毕竟是焊接的，所以你们拿的时候还是要尽量温柔一些啊。把电池装在之前这个灯的位置。好了，胸灯、充电头、电池3位一体就 OK 了。把这个电池和胸口的积木零件装在背架上。我研究了一下如果从上面走的话，前后合的时候有可能会被压断。另外一边的电线也从腋下走，之后把灯组装入胸口，喇叭的线呢也从这边走就是你顺着它这个线的走向一切都 OK， 因为它基本上做了一个走线的最优解。胸口前后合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别压着电线了。合起来之后会发现这里有条缝，那可能是内部的电路电线给它撑起来了。解铃还须系铃人，接下来把配件全都给它装上，就可以起到加固的作用了，而且从各个角度都看不到这条缝。又想说了一个字绝。之后呢就是喇叭了，放在腰部这里就 OK 了。这应该也是为什么音质不好的原因，因为它这个地方比较小，只能塞下这么大的一个喇叭，可以说达到它的极限了。因为我评论经验比较多所以从开始到现在一边安装一边录像，花了大概有40分钟。如果只是安装的话，我认为10几分钟就能搞定。来吧，说下这套声光灯组的优缺点。优点很明显，音效真的是太有灵魂了，最大的优点就是这个，所以你们买的时候一定要看准这个带音效的版本。第二点就是它改善了这个灯组的亮度，3个灯头都很均匀，另外还增加了新的玩法，像是流水灯、呼吸灯。第4次触发的时候还会关闭音效。第3个就是安装比较简单，3个灯头放在了同一个电路板上面，这个呢就非常方便了，不用一个一个去粘了。第4个就是使用方便，那拆开背架呢就能充电，不用额外的去外接电线，同时隐藏的也非常的好缺点也很明显，就是因为空间的问题，喇叭的音质不太好，这也是没有什么更好的解决方法了。价格是39.9块，能还原一个灯光均匀、能发声的格力扎，随手一拍都很出片。那一开始展示的格力扎第一形态是用 Triple IR 生成的，没错，是 IR 生成的，一键生成。但是因为只有一张正面的图，所以背面呢也生成了一个一模一样的造型。有机会的话呢，我再生成一个正反面都有的，兄弟们也可以去试一下这个 Triple IR 软件还确实挺方便的。这种东西我之前建模得搞个2-3天吧，现在几分钟就能搞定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